啊，当然，我这个要结婚的人，始终如一，伫厝咧等伊个消息啦。啊，伫遐一直看，一直看，嘿，奇怪啊！伊连去周家看看，抛一下帽檐。周家是谁？你自己猜啊！哈，周家来看一下帽檐。那个去郭家看看，啊，到底我伫厝咧等我，到底我结婚的是不是我啊？啊，最重要，这个。蓝白合作是要让我们的各自的支持者，如果在同一张选票都能够联合在一起，它不是一个淘汰赛，这才是一种政党合作最重要的基础。那这个时间其实朱主席很早就说过了，那朱主席一直希望我们两个在见面再聊一聊。那今天柯主席有说一句话，我感觉刚刚讲出名了，他说我把他逼婚了，其实是这样啦。今天我们比如来说啦，我们主席如果是媒人的话，我算要结婚的当事人嘛，要结婚的当事人，两个当事人叫什么人说这件事情，说完了所以我们的居民来说一些事情也是应该的。啊，当然我这个要结婚的人始终如一，在厝咧等伊个消息啦。啊，伫遐一直看，一直看，嘿，奇怪啊！伊连去周家看看，抛一下帽檐。周家是谁？你自己猜啊！哈，周家来看一下帽檐。那个去郭家看看。啊，到底我伫厝咧等我，到底我结婚的是不是我啊？啊，我去甲问一下，哎，柯文哲主席，啊，你的结婚对象是不是我？啊，你嘛爱问我清楚，无我两个伫遐咧讲骗金骗义，那吼，啊，卖人阿讲嘛是讲，安尼啊，两个爱结婚啊，爱过咧就一共一张证书内底啊，无走相的啊，啊，你写出来囝吼，联合内阁唔只会坚强。这还用？我不逼婚啦，我爱你情我愿啦。伊爱怀疑感官，唔则结会成。所以政党合作是全民的期待，我嘛希望顺顺利利，会当大家结婚了成功，不管是咧做新郎、结色新娘，拢是好代志。啊，咱那边生他们联合内阁较健康的囡仔，啊嘛是符合大家期待。哦，所以柯主席加油哦！啊，你紧讲哦！看要安怎做，你经讲讲的吼，啊，我今仔你也无讲啊，你今仔等半晡你无甲我讲，到底是不是咧传我，不会传我，你嘛讲个清楚哈。到现在为止，我只能这样讲了，绝对没有逼婚啦，这因为所有的婚期也都讲好了，很多方式都讲好，最多是碰到一些细节而已，碰到一些我们简单讲就是最多讲聘礼的大小啦，哦，或者是婚宴要请几桌啦，类似的问题啦。啊，结果今天我觉得柯主席也谢谢柯主席直接回应我们，但是拜托我们一定确定第一件事情，就是新郎新娘就是侯友宜跟柯文哲，或柯文哲跟侯友宜，这个是两情相悦，一定要在同一个选票。那么以我过去的经验哈，我跟侯市长都当过很多的证婚人或媒人哈，他现在的问题没有那么严重了，现在就是典型的叫做婚前征后群了，婚前征后群了，啊，婚前征后群你们都清楚哈，英文叫做 COVID 啊，那不要那么严重了，我们大家把它轻松看待，我们持续沟通啊，我相信。蓝白合不是朱立伦，不是侯友宜，也不是柯文哲，也不是少数人的事情，是全民的事情。